虎年一到啊，咱们的运动成绩直接跟美食挂钩。啊，有什么关系啊？知道谷爱凌为什么拿金牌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她爱吃馅饼。馅饼啊？馅饼什么色？黄的，跟金牌一样。那徐梦桃呢？徐梦桃爱吃烤串，你看她在空中飞舞，那跟头翻的都成了串了。女足，女足爱吃面，因为他们知道要为中国人争点面。男足，男足爱吃海参，看上去浑身是刺儿，其实挺软的。哎呦我的妈！